不知邹师前来我天机城有何贵干？老夫听闻最近补兴寺开播，特地前来一看究竟。喂，快开门看补兴司！就算是闯机关道也在所不辞。哦，原来是追番啊！邹师何须劳驾来此？只需到 B 站上点击视频下方的追番按钮，即可完成追番。每周四、周五12点准时开播，届时便可收到通知。哎，人呢？不早说，我们回家追番了。踏！在你身上有神秘的力量，穿过人群昂扬，用你想象定格每一道光，在黑暗中释放。我的一切都是肮脏，外人看似仓皇，你的周围出现光芒，转身变换了模样。冥冥中种下了坚强，如果我有力量，任我横冲直撞，连踏世界的荒唐，迈向成王。记住，咱们的目标是头筹。自泰山补兴后，再也一人得罪了不少氏族门阀。蓝氏此时跳出来，重金招揽一人，想必激起了其他氏族的同仇敌忾之心。兴许必是如此。邹氏等人驻扎在蓝府，才遭受了袭击。邹氏那儿有秦泽照应，我们最好去其他氏族看看，试着能否解开纷争。一起去。小心点儿，不要跑远了。知道了，娘。哇！一日之内投诚蓝氏。河的那边，就是萧氏的族落了。看，不好，萧氏出事了！哎，这里发生了什么？还有活口！你们做的！哼，哪来的庶子敢多管闲事？妇孺老少都没放过。难道你是萧氏余孽？哼，那就正好来受死吧！
你也是异人？此事是谁让你们做的？萧氏胆敢联合其他氏族偷袭，活该灭族！虐杀妇孺，灭绝人伦，如此罪孽，宗师也饶不了你们！天行哥哥，小心！离他远点，这里交给我了。君子，快闪开！追赶溯源在丹田。我知道怎么对付火蛇。心力如火，似朱雀星宿；妙气七流，以象纯活，行走如蛇。以尾心为心力攻击，只需切断尾部。止断！我怎么使不出异能了？我跟你拼了！一人滥杀，我要带他们去找宗师对决。我的异能！宗师，兰陵各地氏族一日之内或平灭，或投诚。天命之局，你如何下？朝廷对各郡豪强兼并，过问甚少。这盘棋要快中取胜。哎呀，妙手！宗师大能，万生佩服。雷霆之势拿下东海，那汝南那边，王氏、袁氏也有不少异人，我已安插了暗棋。他们若是不听，以宗师能耐，既可赐人异能，亦可夺人异能。倒是墨家，宗师，哈哈哈哈哈哈！男之如阴，动如雷霆。阿泽，做得很好。敢犯我一人兄弟者，虽远必诛。放开我！我是奉了宗师之命，放开！天行，你回来了。让开！天行，你。天行，墨家可有好消息？不必善恶滥杀无辜，只是萧氏全族尽灭。只发萧氏勇武，不滥杀百姓。我早前可曾说过？可就是他信口雌黄！宗师饶命！我说的句句是。此游侠一人，骄纵狂妄，老夫是该以儆效尤了。宗师，一人出现，如此杀戮，有违。天行，就此结果了。有违天道。天行，宗师，放火屠村，可有此事？阿泽，你是秦人，秦国强盛后，如何行事？征战四方，吞并六国。唉，此刻那些氏族便如当年的六国，
天与不屈，反受其咎啊！天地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。从前种种，譬如昨日死；以后种种，便如今日生啊！邹师，哎呀，我等虽肝脑涂地，亦不能报答邹师的再造之恩。邹师怎么说？你说话呀！到底怎么回事？就此结果。就此结果？邹师他不管？算了，与墨家无关。邹师若是放任一人这般胡闹，怕是要生灵涂炭啊！邹师，小女若璇见过邹师。哦，是巨子啊！不敢。真是无礼！墨家巨子大驾光临，我等竟无远迎。邹师，听闻一人遭袭之事，巨子非要一同前来，看需不需要帮忙。哎，一人暴力，杀戮成性，老夫的确检讨，驾驭不利之责，无法推卸。好深邃的心理。天行，给你这心力，让你在此局中愤懑，倒是老夫死力不周了。邹师莫怪，天行他生性纯良，看到杀戮，心里难免不好过。邹师，这些人互相残杀，总是不对的。天行哥哥也是为了一人着想啊。看天行为邹师担心，巨子也颇为犯愁。邹师，不知道此事我们墨家能否帮上一帮？哎呀，天行，这便是你不对了。老夫原意让他在机关城多陪巨子几日，他却反而惹巨子烦恼。哎，若儿也只是想为我分忧，邹师莫想莫怪。哈哈哈哈哈！老夫倒是很看好你们这一对，二位不妨在此住段时间。机关城不可无主，不敢在此久留。不错，不要误了你我两家的大事。一人之事，老夫自会处理。天行，巨子在此期间安危起居，悉数由你负责。若有差池，老夫唯你是问。邹师，我……莫要辜负了美人恩。秦泽果然神速，一日之内就拿下兰陵。但周天行和墨家似乎有意见。意料之中。邹阳好似有意撮合周天行跟墨家巨子。他想要的是墨家的支持。这倒是始料未及。那我们该如何应对？如今一人出心，人性不基于纲常，加之本有的积怨满盈，人人都想争出个高低贵贱，你死我活。我们只需煽动寄居府内的游侠一人和士族一人之间的矛盾。为了避免内耗，他们只有对外发动征战，别无他法。至于墨家，他们只听巨子一人安情。趁乱把对热带过来吧。不好了，南院发生火并。什么？又打起来了？哎，巨子不要动，我去看看。
干掉他们！是。天行止步，墨家不可卷入一人纷争。莫姑娘不要忘了，天行并不属于墨家。天行，可巨子已奏师，你要怎么选？鹰要俯瞰于世间，鱼要游手于池塘，能互不打扰当然最好。赤若那里，还真是警觉呀！朱雀张绣，行为火路，弱点在雨河；玄武地秀，行为水雨，弱点在方舟；青龙地秀，行为土河，弱点在天根；白虎魁秀，行为木狼，弱点在府库。止盾！巨子，天行哥哥，乘风雨中分装，不顾心之伤，寒光铁衣苍苍，冷血暗光喷张，剑舞旌旗飘扬，乾坤人自翱翔。蓦然回首，月下孤影仓皇。专注歌影红妆，想洒下月光。宁愿尘缘散尽的彷徨，黑暗深渊凝望。女红披上戎装，许诺是假的荣光。哪怕尘缘散尽，心不忘舍身奔赴远